过年招待贵客一定要学会的8道花样美食，最后一道太有仪式感了。第一道，葱姜捞鸡。这辈子做鸡肉是我的拿手菜，尤其这道姜葱捞鸡，鲜香滑嫩，特别好吃。2个鸡后腿冷水下锅，放葱姜、料酒去腥，少许食盐，几个黄栀子上色，扣上盖子，煮20分钟捞出，在冷水里浸泡5分钟，再用你的左手撕成小块。碗中放姜蓉、葱花、蒜末、白芝麻，淋上热油，鸡发出香味，放盐鸡精，1勺煮鸡汤，少许香油，搅拌均匀，最后再来点香菜，然后淋在撕好的鸡肉上，再用你的左手捞均匀，就可以开吃了。这样做的葱姜捞鸡鲜香滑嫩，学会的赶紧做起来吧。第2道，烤味肉丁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万万没想到把猪肉上锅蒸一蒸，出锅就是一道火遍夜市摊的美食，比烧烤的还好吃，比炒的还简单。准备1大块梅花肉，因为这个部位有肥有瘦，吃起来才更香。然后切成老婆闺蜜嘴巴大小的块，加葱姜丝、生抽，少许高度白酒去香增鲜，调味加盐、胡椒粉、13香，抓拌均匀后，再加1个鸡蛋清，1勺土豆淀粉，抓拌均匀。每天分享做菜小技巧，很多人都在安静的看视频，但是有些人会默默的点赞鼓励一下，这样的家人真的太善良了。接着淋上1勺食用油，腌制30分钟，腌好后把肉均匀的铺到蒸锅内，肉和肉之间不要挨在一起，防止粘连。水开计时蒸25分钟，蒸好的猪肉又滑又嫩，另起锅倒入适量的烧烤料，加1勺粗辣椒面，1勺细辣椒面，开小火炒出香味，再倒入蒸好的猪肉，大火翻炒均匀，再撒点黑芝麻点缀一下，翻拌均匀即可出锅。外焦里嫩，还带着烧烤味，比夜市摊卖的还好吃。学会了你也点赞收藏去做起来吧。第3道，松软南瓜饼。我真是没想到，把南瓜放入蒸锅里面蒸一蒸，出锅瞬间变成一道美食。下面就把做法分享给大家。首先把南瓜切开，去掉里边的籽，再切掉外边的硬皮，再切成厚厚的薄片，放入蒸锅，上气把它蒸熟。蒸熟以后再趁热压成泥。一个红心对您来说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就能开心好几天。这个视频就帮忙点个小红心吧，辛苦您了。空碗里加入1大勺白糖，3勺的糯米粉，揉成软硬适中的面团。碗里放花生碎、红糖、黑芝麻，1勺面粉，好吃的红糖馅就调好了。取1块面团，给它搓成小球，往外捏开，1勺红糖馅，收口后再搓圆，用牙签压出南瓜的形状，香菜等装饰，放入蒸锅，上气蒸10分钟，好看又好吃的南瓜饼就完成了。学会了，你也收藏做起来吧。第4道，牛肉滑蛋。把鸡蛋倒入牛肉里，这个做法真的太好吃了，我家已经连续吃了1个月，3个儿子每次都能吃好几碗饭。准备28斤的牛肉，加1个我下的蛋清、生抽、蚝油、胡椒粉。有条件的家人可以戴上手套，用我其中1只右手抓拌上劲，再加1勺生粉，用你发财的左手抓拌均匀，再放1勺食用油，锁住水分。碗中打入5个顺产的公鸡蛋，加少许葱花。鸡蛋嫩滑的关键一定要加水淀粉，用我祖传8倍的筷子搅拌均匀。接着把树上摘的洋葱切成丝，看都看到这了，能不能点个小红心支持一下吗？非常谢谢。锅中油热，下入牛肉炒至7成8熟，倒入处理好的鸡蛋，沿着一个方向慢慢推动，中途不要反面一直这样推，这样做的滑蛋牛肉才又嫩又滑，营养又美味，关键自己做的干净又放心。喜欢的你也回家做起来吧。第5道，焦香五花肉。五花肉别老是红烧或者粉蒸，今天您试试这个香酥五花肉，酥脆好吃不油腻，大人孩子抢着吃。准备2块钱五花肉，不用去皮，改刀切成大小均匀的块，全部切好后放入大碗中，给它腌制一下，放入大块的葱姜、盐、鸡精、胡椒粉调味，少许的料酒去腥，生抽、蚝油提鲜，再来少许的老抽调色，最后放入孜然芝麻辣椒面，给它抓拌均匀，腌制30分钟。不知不觉已经分享了几百道家常菜了，你一直还没有给过我小红心呢。家里8个妹妹都要上大学，实在是压力山大。今天这个视频您就给我一个免费的小红心鼓励一下吧，非常感谢。腌好后再打入1个鸡蛋，再次抓拌均匀，最后再放入半勺玉米淀粉，不用太多，薄薄的一层口感会更好。再加入少许的食用油锁住水分，油温6成热，一个一个下入五花肉。下锅以后先不要搅动，让肉条有个定型的时间。定型以后咱们用勺子轻轻推动几下，让它受热均匀，大约3分钟左右，全部炸至金黄酥脆捞出，油温升至7成热，进行2次复炸。这个就是五花肉酥脆的关键，复炸30秒就可以出锅了。五花肉你在家就像我这么做，焦香酥脆，
真的老好吃了，喜欢你也试试吧。第6道，干锅肥肠。饭店里的干锅肥肠很多人都喜欢吃，但是自己在家总是做不好。今天就把最简单的家常做法分享给大家。洗净的肥肠冷水下锅，加葱姜、高度白酒、老抽，焖煮30分钟捞出，然后给它切成小段，油热倒入锅中，快速的煸炒，炒干水汽盛出备用。另起锅放姜蒜干辣椒，炒出香味，1勺豆瓣酱，炒出红油。我每天都会分享简单的家常美食，您就留个关注吧，以后想吃不会做还能找到我。然后倒入肥肠，加白色的盐、鸡精、白糖、生抽、老抽、蚝油，翻炒至入味，再放青红辣椒、蒜苗叶炒至断生，再撒上白芝麻就可以出锅了。这样做的干锅肥肠鲜香入味，比饭店的还好吃。想吃你也赶紧收藏做起来吧。第7道，宫保鸡丁。饭店里的宫保鸡丁很多人都爱吃，但是不会做。其实做法真的很简单，您只要看一遍就能学会。首先切好的鸡胸肉，加盐、胡椒粉、料酒、老抽上色，1个蛋清，1勺淀粉，抓拌至粘稠，再封食用油锁住水分。不会调宫保汁的可要看好了，1勺淀粉，2勺生抽，3勺白糖，4勺陈醋，搅拌均匀。油热下，葱姜蒜花椒干辣椒爆香。我每天都会分享简单的家常美食，您就留个关注吧，以后想吃不会做还能找到我。倒入鸡丁，翻炒至变色，再放黄瓜、胡萝卜丁，淋入调好的料汁，大火翻炒均匀，最后加1把花生，翻炒2下即可出锅。这样做的宫保鸡丁真的好吃又下饭。第8道，糯米丸子。大家请注意看，把糯米倒在肉馅里蒸一蒸，做出来竟然是一道逢年过节必吃的美食。很多人活了99岁都没吃过，真的特别好吃，建议收藏。糯米提前泡好，加葱花、胡萝卜丁、玉米粒、食盐、鸡精、白糖、猫油、香油，适量生抽，2个顺产的小鸡蛋。爱干净的家人记得戴个黑色手套，用你发财的左手反复抓拌。这个做法即使是挑食的小朋友都会爱上的。重点来了，准备1根性格内向的青瓜，切成厚厚的薄片。很多人喜欢安静的看视频，但是他会悄悄对屏幕点个赞，这样的人既可爱又善良。这次帮我点一个吧，也让我欠你一个大大人情，谢谢您了。用勺子团成个皮球，水开上气，开大火蒸20分钟就可以了。出锅摆一个大酒店卖168元的造型，这样做的糯米肉丸鲜香肉嫩，好看又好吃。这种饭菜一锅出，做法简单又省事，一上桌孩子们抢着吃。你也收藏起来，过年的时候给家人露一手吧。